结果后退一点，再后退一点，结果。金姐啊，哎，那是哪里？哎，我拜托你们下去吧。哎，你们哪去了？完了，是要被让给吞的，是不是？给我下去，走开！别生气。叫公妈不要生气吧，公妈生大，谁管了他是谁啊？我听你记得还怪怪的，我才不管你是谁呢！你要这么有本事的话，你去想办法让公妈补下来啊！你要是没办法的话，你最好这个东西你还让我那么少，行吧？女儿。
父亲，您神奇的故事让我非常有趣。惊醒一下，来，我们去看看我的仆人他了。这是一个讨厌的人啊，父亲，我根本不想要看到他。虽然这样说，我们却少不了他，不该他在这里打扫，还帮我们煮饭，还替我们做许多事情。哎 ，Calvin， 你这土人不会讲话吗？哦，我老我是瓜，很糟哎。西瓜，每天只知道吃西瓜，你快去煮饭！好吃懒惰，偷吃的人。我都出来了，来这儿啊！呀，你快吃，吃，快去做事的。好了，我等这两天会念错。是奴才。非常好戏吧？是竖琴上带自己的听到了，听，下来了，声音超小，有人讲，解包车入给别家了，看看那边有什么东西。这是什么？是精灵吗？它长得真大，是精灵。不是的，女儿，他会吃也会睡，跟我们一样。现在所看到这个年轻人，是遭遇到苦难的其中一人。他现在正焦急寻找他的同伴呢。从来不曾见过这样美丽的人。很好，这就是我心里所期待的。Ariel， 你做的太好了。我想你一定就是刚唱歌的女神，请你告诉我要怎样在这里活下去，并没有什么神奇的，先生。天哪，他竟然和我说是同样的语言。哎，这位先生，你是谁呀？很好，我是一个第三个人，就像你现在所看到的，我坐的船翻覆了，而我的父亲，也就是上海的国王，他死伤了。唉，真可怜。大臣们，才第一次见面，他们就如此喜欢对方了。Ariel， 我要让你自由了。慢着，这位先生，我觉得你怪怪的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为什么父亲要对他这么凶呢？这是我人生中见到的第三个人，也是第一个我为他难过的人。希望父亲能像我一样喜欢他。如果他是个还没有爱上别人的小姐，我愿意让他做我的皇后。等等，老兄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但是这样太顺利了，还没演难听。一句话，我要你用心听好。你是不是想要从我这森林小学主人手中抢走这里？是不是？我可是堂堂男子汉，我否认这件事。不，父亲，他不是这样的人，您误会他了。不许他说话，他是个坏人。你跟我来，我要把你的脖子跟脚绑在一起，让你喝海水，吃海莲贝壳跟干果树当做食物。跟我来。不，我拒绝被这样对待，除非可以比我更厉害。阿不秋，父亲，请不要打他，他很亲切，并不可怕。干什么？那我要死我来了！扣下你的枪，坏人！只会装腔作势，出两动手拳吗？这是因为你的心中充满了罪恶，不要再浪费力气，就装打架的样子。我用这根魔杖就让你不要扣下你的枪。求求您放过他吧，父亲。走开！不要拉我的衣服。父亲，我愿意做他的保证人。不准说话！这是我的话，我要跟坏人说话。你以为世界上没有其他人吗？除了他和我们之外，你都不曾见过其他人啊，傻女儿！父亲，我并不想遇见比他更好的人，因为我已经爱上他了。活头吧！你软弱得像个小孩子一样，一点力气也没有。只要我能每天见到这位小姐，我父亲的失去朋友都不算什么了。事情进行得很顺利。Ariel，过来，你做得很好，你跟我来。睡觉。放心吧，先生，父亲其实不像他刚刚说的那样坏，他平时并不是这样的。你会变得跟身上吹的风一样自由，但是不许说这是我祝福你的一切。没问题，任何一个小细节都不会出差错的。你跟着我，你呀，别他妈说话了。
前世了。他的心地善良啊。你看是见面是身边受不了，心地要见就行。我儿子都死了，你要怎么振作起来呢？王子一开始活在这座岛上啊，是因为我火药界的小子是不是吗？不可能，我看他已死了，你就不要劝我了，我累了，让我睡一下。我要说其实啊。
one star slowly, I the blue sky. Come right away,是什么啊？你们这些蠢蛋，他们很看吗？对不起，周。那就吃吧，大家一起吃吧。我这3个有罪的人，在台湾把善良的保庇我缺德二人，把他和他女儿放在海上，如今我们遭到报应。嘿，我一定是这样来如何？除非你放了他对吧？生也好人，否则天人后代人。宣布我的罪名，刘翔，我孩子已经葬身海底了，不行，我会找他。刚才那个怪物等级看起来只有1级而已，我等一下再用这个，我要去打他，就叫我帮助你吧，怎么有人经过了？天哪，这家人也太不识时务了！我得赶快追上去，免得他们做出什么疯狂的事情来呀！
中，尤其是那忠心的老成公章，他最无法。主人，如果你看见他，一定也会心软。唉，我也很难过啊。你是空气做成的，如果连你也感到难过，那么想象一下，身为人类的我所感受到的难过又有多少呢？我的痛苦和他们一样多，所以我比你更同情他们。虽然我对他们邪恶的行为感到愤怒，但是我高贵的情操告诉我必须原谅他们。道德的行为比从更好。既然他们已经忏悔了，那么我也不需要其他的了。放了他们吧 ，Ariel， 我也要解除我的魔法了。好，我再让他过来。小心，树丛里的精灵帮助我们的太阳平安。你们出去海吧，我在沙发上有看到你。在他回来之前就跑上来，因为你的帮忙，我才能呼风唤雨。蓝色的天空和绿色的海像是打仗一样可怕，让我的魔法可以使已经死亡的人醒过来。但现在我要放弃这些计划，召唤来自天堂的音乐，像我现在正在做的，我要把我的魔杖投进深不见底的海底。3个小时之前，我们遇到大难，那为什么会遇到你？
哎，这是个悲惨的回忆啊！你亲爱的儿子分离了死了。我对这件事很遗憾，我不想。没有人可以消除我心中的痛苦，忍耐好像没有用。我不觉得你有事的忍耐，但我也遭受和你类似的痛苦时，你看心对我有很大的帮助。你遇到和我一样大的痛苦了吗？是的，和你的痛苦一样大，而且是最近的事情。和你比起来，没有人能安慰我。唉，我失去了女儿。哦，我的天啊！我多希望他们两个都还活着，而且都还上来活啊，好好。是什么时候去年？就在不久前的暴风雨中。不管是什么原因让你们都失去了他，你们可以确定的就是，真的是那个被驱逐出境的台湾公园 Spiro， 跟你们一样流浪到森林小学去，并且成为学校的。啊，我跟你说，这故事太长了，不是一顿饭的时间就可以说完的。欢迎你，国王陛下，这栋房子就是我的皇宫。我只有几个仆人，没有其他的了。请往里面看看吧，因为你把我的酒还给我，我会给你一样好的东西，至少能满足你，就像我的职位满足我一样。好，哎，可以出去了，出去了，我可以出去了。先生，你生病了。我亲爱的，就算给我整个世界，我也不会欺负你的。不需要整个世界，如果你能20个国家当赌注，那我就会说这是一场公平的游戏。如果这是早上幻觉，那我又失去了孩子了。天哪，真的是奇迹，是真的王子。是吗？真的。这个海洋也许威胁我们，却表现出它仁慈的一面。我们触犯它了。起来吧，孩子，到时候看见我抱一下吧。没有到这里了呢。哇，这里怎么有这么多好看的人？真是个神奇的新世界。对你来说，的确是新奇的。这个才是谁？不是猜到我们跟我们团聚的女神吗？她就是 Miranda， 她就是这位卡洛公爵，而这位卡洛公爵就是他给我第2次生命。等我选Miranda后，他就是我第2位父亲了。哦，她是我媳妇哦。但是很奇怪的，我要向我的孩子请求原谅。好了，国王陛下，别再说了，让我把过去的不幸给忘了吧。没错，上帝祝福这对年轻人吧。让我们在这里相遇是上帝的旨意。所以你们得在迷失的地方找到一个妻子，就是Hero在做学校里拿回他的头衔。而我们大抓马在我们即将失去善良本性的时候，重新找回善良的自己。让我握住你的手，让我们不要把过去的不幸压在我们的心上。全如陛下所说的。我们的人来了，我就说他不会被淹死的。哎，你怎么不说话了嘛？在船上话那么多，快说，有什么好消息？哦，消息就是国王跟他伙伴们还活着，然后那个我们原本以为烂掉的船，居然还像就是3小时之前一样完好如初，太神奇了！主人，这就是我所做的事情。聪明的 Ariel 啊！这真是太奇怪了。你报对的。因为我们那时候睡着了，所以也不知道。反正就是呢，我们就是睡着了，然后就在船舱里面，然后我听到很多很奇怪的声音，把我们吵醒。然后一醒来呢，我们就获得自由了。获得自由以后，我们就在外面，然后很开心啊，然后就开心的跳，就跳，然后就又像中邪一样，然后就莫名其妙的就被带来这里。啊，我还有几个钟头，来对象。主人，我是好的，很好，Ariel， 你就要获得自由了。这一切事情都太奇怪了，有超自然的力量在指挥着，愿神明给你启示吧。陛下，不久后我将国就是向您请示这一切，让你觉得这是非常不可能的事。现在请高兴起来，往好的方面想。Ariel， 把 Caliban 他和伙伴们放出来，并解除他们身上的魔法。陛下，您还少一两个被人忘记了。
一个是全球 Q 啊，他怎么真成这样？你会变那么红？哎，你怎么到这里的？哎，我大概从船开始的时候就喝酒了，现在我身上的味道再连苍蝇都不敢接近我了。没有了！你要看我？我不是什么边分到好本上，我只是没有。你把它看你是不是想要做岛上的国王啊？如果是的话，我一定是最倒霉的国王。这么奇怪的东西，你辈子都没有看过啊，超奇怪的。他的行为跟他的样子一样卑鄙。去，小人，到我房里去，我把你的同伴们也带去。如果你想要我原谅你的话，那么就把我房里扫干净一点。是，我马上去。从今以后我要聪明一点，去学讨好人的方法，不要这么笨，出门这种醉鬼，那种神秘笨蛋，太烂了我！天哪，快滚吧！爸，把你的衣服传到别的地方去。什么？他们不是拿到，他们是偷来的，坏人！陛下，请你和你的随从与随从人到我房里来。今晚让我请你们住一晚了，我会把一部分的时间用在聊天上。我相信聊天会让时间过得很快。我先告诉你我这一生所发生的事情，以及到达生小后所发生的一些事。明早就带着你们上船上海滩。我希望我们的婚礼就在那里举行，然后我要回去台湾，在那里等待着我长眠的那一天。我好期待听你说说这几年的冒险，我想一定会让我非常惊奇的。我将从头到尾向你详细的说，并且答应你，一路上都会风平浪静，顺风吹动，而且应该可以赶上你那已经远去的船队。Ariel，这事就要拜托你喽，之后就可以自由的飞到空中了，我们永别了。Ariel，要怎么？Ariel，回去不见了。Ariel 不见了。真的，好不傻傻的。